呀儿了，老子想1死，真的，你说。我他妈你小时候不是这样吃的哦。今天来到我的断杆之地复仇，挖杆了嘞，给个特写。啊我们两个用的一样的，现在哦，杆子、轮子都是一样的。双摇臂还没弄，妈都还没弄，弄完的话都是一模一样的了。哦，但是你这个好脏哦，你看你手滑去。哎，你不管喂。今天如果不钓了鱼，今晚上不得回去。啥子？我说今天不钓了鱼，今天晚上就不回去。这个我那个断杆之地。你说大声点。我说今天不钓了鱼，今天晚上就不要回去，好不好？这个断杆之地我必须要来复仇，记得必须钓了鱼今天。是不？再好久睡一会儿。你把你那句话收回去，刚刚说的那句话。要是那个桥过来，我看到咋这么多漂浮物，收回去啊，喊你直接把那句话收回去。我收啥子哦？就这种状态，我都要把鱼钓起来。哦哟，哦哟，你好棒哟你！哎，我还有很棒的很多，你还不晓得。走，必须干起来一条鱼今天，那断杆之地，是吧？小飞棍来了，老子给你丢了，你信？走回走啊，走回你信不信老子给你丢个水桶？走啊走，钓鱼了。小，听来你钓鱼啊，加油啊！今天必须要钓那条鱼，真的。因为这个地方我来断杆儿的，我很不服气。我跟你说，你才晓得好。你要咋把我弄痛嘛？啊？连我铁板全部都改成了单根儿，看。可以。你很棒。哎，老子多学点哦。吐血了，吃你面包嘛？给我整2个月，赶快点。没得那个的，只有方便面。啊？方便面嘛，你都没吃。哎，小时候咋吃嘛就咋个吃噻，还咋吃呢？将就吃了你。将就吃。那不是将就吃嘛？干。老师你要想好为一个道理，如果没跟我一起钓鱼，你吃啥子？我是习惯了，随时把我都带去吃的。来嘛，再整一瓶这个，对的嘛儿。我那个呀，跟你说，我真的不喜欢我那个。哦，那样子了不？哎呦我的妈！好整的哦，刚刚给老子踩断了，等会儿。大姐，你吃酸菜吧。哦，把这个油漆起点捞给你吃。好了，好了，到时候我拿回去煮面。你像逗你妈发癫，你像。来，头天跟我干了。这会还没整到匀劲，整匀劲的。我还是有点落了。头天给我。好劲儿造的，我2个日老出来钓点鱼喂。有吃的都不错了，你都想啥子嘛？火水，明白吗？还是小时候的味道，你要不要喝？火锅水当然入不去了，发好站，等一会儿就播了。真的，我还钓鱼了，你慢慢试。我今天又请了你吃东西哈，下回赶紧请我吃了。大姐，搞子？我没事啊。他妈我就拿了散了哈，我说那叫吃哦。哎，太吵了，老子不吃。我说的是喂，垃圾喂，我不要，垃圾啊！我不喊你请我吃了。我不吃，我不吃。我今天没吃，我只是散了哈。垃圾喂，我不要啊我！们两兄弟合在一起吗？一包方便面呀！不要不要不要！垃圾啊，真的垃圾！我懒得听。哎，不讲你喂，我不要。不讲你啊！红牛也垃圾，老子不要。哎，整一下整，不讲你兄弟，哎，兄弟，不讲你好不好？来垃圾，整一下，哎呀，我这整的，把肚皮干巴好好钓鱼，想钓条鱼去了嘛？万一今晚硬是回去不到屋咋整嘛？你这个还得吃哦，你2口把它整了嘛，整个方便面，搞快点吃下钓嘛！我今天说了不钓了鱼不得回去啊，加油嘛！我又没说过。几下你把它吃了喂！哎呀儿了，老子想1死，真的，你说？我他妈你小时候不是这样吃的哦？小时候是小时候，现在嘛你往嘴巴头倒嘛，2口干了嘛，哪个指手进去抓嘛？我好好回味品味哈，想起了以前小时候的很多东西。哎，你像我是吧？你比老子以前更龌龊，你嘛？你像我。我比你更龌龊。哎呦，我们要是比哪个猥琐的话，你直接都赢了，不晓比的。哎，我应该喝回去。
你要不要？来等你。不行。都到啊，老子。好，快到了。该说不说，还是香。还是香嘎。喂，好久的感人哟，喂。喝水噻。我那红酒那里味道。你有矿泉水啊？矿泉水，哎，也可以喝，哎。我等会儿我稍微录滴滴能力哈，尽量调到让你回去。 2 hours later， 回去了，走。回去。下雨来了。二了，杨宝，你今天是冒了屁屁的哦，你还喊回去？啊，我都搞了干2个多小时，口都没得。哎，哪个也没干2个小时啊？我想。而且呢，水面高一层水草，抛出去没干，基本上都挂了草，影响泳姿。老子那个方便面吃了，现在肚皮胀得很。我回去睡不着噻。不会，这现在你想嘛，这个时候没得口的，换口气也过了。等一会儿嘛就有口了噻，你缓噻。下起雨来了。哎，冒了屁屁的都嘛耶！你掉到又不得回去。哎，你不要在这儿摇头晃尾的哈。老子杨宝儿说话算话，老子说话没掉到又不回去，老子就不回去。紧老子硬就不得回去。我等一下等你点儿几岁，我不回去。啥子？我等一下等你点儿几岁，我不回去。你妈我这儿睡不到，我这儿咋睡？我这儿不好睡。我睡沙发都可以，我不挑的。你要是那样子一个人，你啥子？我啥子样子的人嘛？我杨宝儿顶天立地说话算话，老子说话不回去就不回去啊！你脑壳头安了陀螺嘛？啊？是不是安了陀螺嘛？我问你。我俺2个做不成，滚犊儿，脑壳头全是滚犊儿。烂了。走啊！哎，回去了，下起雨嘞，二哥。哎，走了，这个断竿之战，下次再来报仇，哎，好不好？有那个好像君子报仇，4年不晚。你告诉我，哎，不要在这儿兜老子哈。有句话说得好，君子报仇4年不晚。走喂，这个断竿之仇，我下次再来报。